现在我们要修的这个表呢，我也不知道它是什么牌子了。从这个机芯呢可以看得出，这个是8200机芯，质量一般般哦。它这个手表主要说的问题就是，可能就是凌晨2、3点钟会偷停这个问题不大，机芯也不贵。这种主要做的就是做个保养哦，外观顺便给它翻新一下。这种机芯他说戴了4、5年了都没有修过，那这肯定顶不住啊。走应该还可以走，就是肯定走不准啊。这种机芯顶多2年之内必须保养，要不容易磨损。本身机芯也不稳定呢，再走的话误差也大。有很多人说吸铁城比精工的好啊，其实并不是哦。吸铁城的更容易磨损，像它这个戴4、5年了，现在我拆出来给你看一下，有没有磨损啊？我敢说100%磨损，不单指一个零件，一般磨损下来的话，可能有3、4个、4、5个。好，现在分解完，我们看一下它到底有没有磨损呢？主要检查的就是传动部分的轮子，这个中心轮、3轮、4轮、莲花轮跟摆轮吧。检查完，其实相对来说磨损程度还是比较小的吧，没想象中那么大。除了这个中心轮有些生锈磨损，它这种轮子，这个3轮也有一点，这个摆轮也有一点，但不过拍照不是很清晰。它这种轮子的磨损的话，其实跟材料跟做工有点关系就是表面看起来粗粗糙糙的，